用一场盛大的典礼揭晓乡土文化风采榜年度人物，寻觅乡土文化的浩瀚与斑斓。保丹之约，乡土盛典盛大开启，敬请关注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乡土。清源县地处浙江省西北部，素有浙南临海之称，得天独厚的自然环境使清源成为香菇等菌类大量繁殖的天然温床。当地人靠香菇种植发家致富，可是呢，有一位菇农最近碰到了一位高人，这位高人让他最近无心养菇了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我们一起去看一看。他叫尤浩兵，从事香菇种植已经有五六个年头了，每年靠卖蘑菇的收入比较可观。在我们的眼里，小尤只是当地一位普通的菇农，可在菇农的圈子里，他可并不普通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咱们这三筐蘑菇有多少斤呢？挺重的，你要不要试试？我试试啊。嗯，你试试。啊，好，我试试。我看看这个。平时都是你一个人来搬吗？对呀、啊。一次搬这些是吧？啊，不，一次搬这些。呀、啊、呀！这多少斤呢？这有一百多斤吗？一百多斤啊！对。呀、啊！哎呀！哎呦！搬不动。你自己能一个人搬吗？能，我平常都是这么搬的。平时都是你自己搬啊？嗯，对，都是我。哇，你厉害！来，我看看你怎么把它搬起来。我发现它，我搬的时候它就纹丝不动了。你没经常搬啊？哇！尤浩兵力大出奇，在蘑菇圈子里是出了名的。小尤干起活来，一个人顶两个人用。当然工作效率也比其他人高很多，可是最近发生的一件事情让他变得心事重重，也无心干活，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两天前，小尤像往常一样上山采野生菌类，就在回来的路上却被眼前的一幕吓了一跳。尤浩兵看见一位老人能用单手轻松将一块大石头举过头顶，走近一看不得了，此石重达40公斤。不仅如此，老人还能用大石块做出各种高难动作。老人练的功夫叫石锁功，这种石锁主要是用于力量的练习。小尤自觉力气很大，但看到这位山中高人后才深知不如。然而精细打听才知道，老人练习此功却是为了完成一项有趣的游戏。小尤听说之后就更加感兴趣了，打算择日单独拜访。原本是香菇收获的季节，可是这几天在菌棚里已经看不到尤浩兵的身影。经过几天的深思熟虑，他有了个不错的想法，那就是拜师。尤浩兵根据老人提供的地址找到了他。老人所说的游戏原来就是打陀螺。陀螺古称千千，是中国最早的娱乐项目之一，而随时间的演变，这种传统的民俗技艺也有崭新的样式与玩法。老人名叫林森海，家住台湾，来到庆元已经有半个月了，然而短短的时间内已经有不少人前来学艺了。林师傅究竟有什么本事让大家慕名而来呢？好，我们现在表演的是骑独轮车打一次打六颗陀螺。好，我们表演的是六六大顺。电视机前的您可能不太了解，让一颗陀螺转起来相对容易些，可是同时让六颗陀螺转真的需要多年功夫，只是让人手里拿下这六颗陀螺就已经很困难了，更何况林师傅还要骑在独轮车上。尤浩兵觉得好玩也想尝试，却重重摔在了地上。据说今天林师傅会把平时的绝活都展现给大家，所有的人都非常期待接下来的表演。我们现在我们来先试玩一个掌中陀螺。掌中陀螺，我看还有回来的力。对对对对对，要从远处回来啊。对，好，我再把它放在那个虎口上。哇，那你能不能试一个打到我手上？可以可以啊，我从那边打过来这样。啊，现在是能把陀螺打到我手。可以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哦。你不要动，你看镜头就好，你不要动，你看前面就好，不然你看着陀螺过来，你会紧张，你会动了就没了啊。你先告诉我，如果打不好的话，会发生什么后果？
不会了，不会了，打不完送那大医院而已啊。要送医院啊？还要送医院。好好。你看哦，来了，等一下李师傅。啊。你有多少把握？不然这样啦，你先拿用这个先试啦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这里哈、比较小，因为它稍微一下就它这里它溜掉了。哦。是这个原因的，所以这个难度也超高的，就是在这里。这些很高的难度啊。对的，这是最高的难度了。好，再来一次，来，再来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再来，不要动哦。哦，对，哦哦。靠运气，这显然是林师傅谦虚的说法，没有上万次的练习是无法成功完成的。然而练习手接陀螺的目的却是为了完成更有难度的表演。这个是什么意思啊？哦，就是一颗一颗把它打上去的。哦，把陀螺打的。对对对，这上面很窄啊。对呀、对呀、因为了要美观的关系呀、不能用这么大嘛，这要靠技术了呀、这是纯靠技术的。对对对，全靠技术的。好，我们看看你好啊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在表演的是山羊开泰。哎呦，你看他这个难度都这样，有时候还会跳出去，不是没有进去哦。好，我们就是要人中把它点起来。我要收徒弟必须要有一个条件，要有很胆量的，但是刚才那个是小儿科的，现在来的是更难更高难度的，看你敢不敢试一下。敢。放轻松，自然做的最好了。你是不是都不知道接下来要发生什么事、不知道。没事情吧，就相信你的老师了啊。要平这样。哦，对，好，这样很好。好， OK， 好，很好。我现在把这个陀螺打在你那个头上那个碟子里面哦。哦，我要开始要打了哦，准备好了哦。好，如果打偏的话会发生什么意外？可能会送大医院。严重头破血流。肯定会头破血流嘛。对对对对对，重量就是扔过来的重量是非常大的，是吧？硬的，它因为它这是硬的关系，硬的敲下去就很痛的。硬木，这是硬木的关系、而且还有这个前面这个这块有个尖尖的东西。对对，有这尖尖的东西。哇，好。其实徒弟啊，我是想着试试你的胆量啦。其实人家胆量还不错啦，我要从后面打啦，结果怕的把你眼睛打瞎了，我赔不起啊。哦、你是前面没有十足的把握。对对对对对。这个打得最标准。看来徒弟是经受住了考验，接下来要进行力量的考验。但是时间已经接近中午，下午林师傅还有重要的事情要做。用林师傅的话讲，刚才展示的只是皮毛，还有更绝的绝活，林师傅留在明天给学生展示。然而林师傅所说的是什么事情这么重要呢？最主要的目的是要来找一个奇人哦，我要跟他学，拜他为师。什么？在我们眼中，您已经是一位牛人了，您还要拜师？究竟是什么样的高人隐藏在此呢？为了讨好师傅，尤浩兵特意邀请老师到家里做客，品尝当地最有特色的全菌宴。菌类植物的营养价值十分丰富，含有较多的蛋白质、碳水化合物和维生素等等，可以增强人体免疫力。然而，食用这些野生菌类有哪些注意事项呢？带着这样的疑问，我们来到了当地的香菇博物馆。庆元共有野生菌类2000多种，其中仅有160种是可食用菌类。在博物馆，我们看到当地采集的菌类标本共有700多种，但是其中50多种是有毒的，有的还带有剧毒。我们编导面前放着5个菌类标本，
据说其中有一瓶里装的是味道非常鲜美的野生菌，但是也有一瓶装的是致命菌类。我们来看看编导会不会找到这种美味的菌类呢？我觉得应该是这个比较好吃，不知道我选的对不对啊？因为我觉得它个头比较大，个头比较大，肉厚是吧？对对对对。对的，是的，没错。啊，我选对了是吧？对对对对对，就是这一瓶，这瓶的话叫做黄店牛肝菌。牛肝菌。是的，我们当地人把它烧出来的那个汤叫做黄金当搭档汤，就是说它的那个食药用价值就像黄金搭档一样的，烧出来的汤色就有黄金的颜色，而且的话，它的那个药用价值，比如说活血呀，比如说你那个贫血的时候吃特别好。而且呢，还能够增强你的那个免疫力。这边有一瓶，就看一下这一瓶。啊，就这个是吧？对，这个就是剧毒的。这个是剧毒啊？是的。这个只要吃一点的话，就有可能会死亡。看来菌类也是不能乱吃的。不过小游准备的全菌宴倒是可以放心的食用。林师傅第一次吃到独特的全菌宴，显得格外的开心。这道菜我个人感觉很满意，因为我牙齿刚好被 K 掉，刚好没办法吃，刚好吃这菌类对身体又有帮助，又吃得下，吃下真的，我这徒弟真的很用心呐、真的超用心的。牙齿被打掉了？被打掉的，被练陀螺的时候打掉的，因为我就想说要做练一些别人没有的，别人不敢尝试的，我们才有特殊嘛。好多自己是研挖一个一个棍子这里，上面有一个碟子，他这陀螺就一甩。就在碟子里面呐、我们在我们台湾没有人敢练，这一招我独一无二的。就为了这一招练到后来，因为有时候他陀螺打在这里，他又跟着棍子走，就 K 到这里，这个都是伤人，这个是 K 到的，这陀螺 K 到的。把牙打掉了。牙打掉是长期在这样压撞下。午饭过后，我们跟着林师傅找到了他此行要找的人。这个是我要拜的师傅，其实我们也是老朋友了。他叫吴富勇，是当地廊桥技艺的传承人。廊桥是有顶的桥，可保护桥梁，同时也有遮阳避雨、供人休憩、交流聚会等作用。清源县共有廊桥100余座，保存比较完整，搭建廊桥这项传统的技艺也流传至今。吴富勇的祖辈以搭建廊桥为生，到他这一辈已经数不清经历了多少代了。可是林森海为什么要拜他为师呢？因为我是想要建一个陀螺博物馆，想要建这个拱桥这个形状，因为我有听说这个拱桥这个坚固很好，还可以哈，还有又有古色古香，还可以把这个民俗技把它传承下去，所以我这是我最主要的目的，要来拜你为师这样。林森海已经不是第一次到访了，每次和吴富勇的会面都让他受益匪浅。今天吴师傅给林森海留了一道难题。今天我给你出个难题啊，你知道用这4块筷子，把这些筷子怎么搭起来吗？这样，我看难度高了咯。用4根筷子就能把这100筷子搭起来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也可以想一想，究竟怎么搭呢？其实吴师傅是想告诉林森海搭建木拱廊桥的基本原理。为了把这项技艺更好的展示给观众，吴师傅答应特意为我们搭建一座桥。吴师傅，我们就是用这些木材现场搭一个廊桥，是不是？对。这个特别像我们小时候玩的那个积木啊。对。哎呀，不过这个积木够重的。你们看去是一种木头，实际上我们做廊桥呢这个木头都经过选用的。像这种木头呢，这个皮它就称为是我们人的一种皮肤你一点都不敢伤害它的。除了这些遮疤，遮疤的话你都不能挖太深，像这个皮肤一样，你一伤害掉它就容易感染因为它这一层放在这里它不容易吸水，所以说我们廊桥的寿命和这个质量就有一定的保障，所以说这个是我们这个家传的一般人都不懂的。我们的编导看着一堆大小不一的木头，根本不知道从何入手，只能干点力气活了。搭廊桥首先要搭建的是3节苗，是廊桥最受力的第一层。这看似长短一样的木头却内藏玄机，每一根木头都有严格的位置规定。我们的编导就在搭建过程中闯下大祸。不行，这怎么了？这样子会出大问题的，所以说装的时候呢
你们一定要按顺序啊，一点一点差错都不能错了，这个啊，这样子是就会出危险的。这刚才是我装错了是吗？是啊，你刚才那个料呢，你放的太重了，一下子那个力气不平衡，所以说这个你搞乱掉就不行了。啊，刚才很危险啊。很危险了，这样。啊，这个模具如果是真正的施工的话，就出大问题了。有了这样的经历，我们的编导可不敢再出差错了。要知道，如果这是真的桥，后果可不堪设想。三节苗的作用就像地基一样重要，虽然看似简单，但是搭建的时候也是最耗时的。好在现场人手多，重新搭建时还算顺利。可正当三节苗要搭好的时候，又有一个小意外发生了。我们的摄像师正拍摄的时候，一根原木突然掉下来砸到了他的头，好在这根木头的重量不是特别重，只是擦破了点头皮。三节苗搭好后，搭建的是边梁，据说这简简单单的几个木头加上之后，承重效果就完全不同了。四个木头搭起来之后就牢固多了是吧？牢固了，然后这个就我们整座桥就给它固定了。哦，那你上面承一点什么承重就可以承重，你人可以上去的。你多少斤？这没多少斤，我要100多斤。100多斤啊，200多斤。啊，二百多斤。那现在搭完第一层能承受几个人呢？你十几个人也同样可以上去，二十几个人可以上去的。哦，第一层搭完了、就可以上去。全部就这几根木头，这一插。一插，那这整座桥就固定，就可以上去。你能站，这个桥上能站多少人都可以站。木拱廊桥的另外一个特点就是，整个桥不用一根铁钉，完全是榫卯结构。大家都在忙着建桥，我们的镜头却捕捉到现场总有那么一位不知道干点什么，却只知道把木头搬来搬去的身影。在总指挥的指挥下，桥台和桥面搭建完毕，我们整座桥就算完成了。有了这样的体验，林森海在搭筷子的题目里似乎也找到了一点窍门。不过我们还是看看吴师傅亲自解决这个难题吧。第二天一早，尤浩兵早早就来到了训练场，看见师傅手里拿着鱼线，小尤也纳闷了，师傅您这是要干什么呢？这只是今天林森海的开场表演，林师傅没有忘记，今天要考验的是小游的力量。先来看看师傅的表现吧。您别看这动作简单，可没有一定力量的人是做不来的。要注意安全啊！回去还不错哦，走，不错，不错。看来小游的力量还是可以的，为了显示自己力气大，他竟然还要跟师傅比一比高低。虽然师傅输了，但今天能收到这样优秀的徒弟，还是让林师傅倍感高兴。这一高兴，林师傅也来了兴致，打算为大家展示他的看家绝活。平时所有的力量练习也都是为了这一精彩表演，于是让徒弟把他最大的陀螺拿过来。你要轻轻抱过来，然后抱不动。啊，不动，不动，老人确实不动。连徒弟这样的力气都没办法搬动，难道林师傅要把他打起来吗？徒弟试了几次，根本没法搬动这个陀螺，只能把他滚到了场中间。
林老师，哎，你是要把这个大陀螺打起来吗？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我看这个大陀螺特别特别重啊，对对对，搬不动是不是？搬不动，太重了，特别重啊。嗯、这个有多少斤呢？有80公斤。80公斤，对对对，160斤呢。对对对。哦，而且它的面很宽，这个直径。对对，它是直径是68公分。我试试这个重。好 ，OK OK， 好好好好。这个连抓的，着力点，抓的地方都没有哈。对对对，它这是大不好抱。加油！这个要，我估计我们三四个人才能抱动这个东西。差不多，差不多。1、2、3。哇，这大陀螺要4个人抱的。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！这么重的陀螺，我很难想象你怎么给它转起来。你是要抱起来啊？你要抱起来啊？对啊对啊，你一个人抱啊？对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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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刚才我们可是4个人才能抱得动，因为表演比赛都要抱起来才有算。啊、哦。刚才的比赛，师傅输给了徒弟，而徒弟很难抱起来的大陀螺，究竟要怎么打呢？我们都拭目以待。李师傅告诉编导，他很高兴在庆元找到了徒弟，他也很高兴在这里遇到了他的老师吴富勇。他希望他的陀螺博物馆在建成之后，能有更多的人了解打陀螺和搭廊桥这两项传统技艺，并且呢，在传承的基础上把它发扬光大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想了解节目的更多内容，请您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农事网以及农事网的官方微博、微信、移动客户端。中国有多奇，乡土告诉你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你是乡土最热心的观众吗？如果你能回答对本周所有的问题，那么将获得精美礼品一份。快快短信参与吧，你就是乡土百事通。